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纯儿，脱单有我不再困难。喜欢我视频的大兄弟，记得先关注。今天啊，我来给大家说一说追女生最好的方式。这里呢，我要送给大家这两句话，你要是把这两句话给理解透了、吃透了，我敢说啊，你单从心态上面已经在追女生这条道路上无人能敌了。你们如果有一些情感问题，可以来私信我。第一句话，别让自己觉得你在追求她。第二句话，别让女生觉得你在追求她。我来跟你详细的去讲一讲这两句话。那我身边呢有一些学员，他们不止一次的让我去跟他们讲啊，怎么去追女生。说实话，我一直都认为我从来都没有在教大家去追求女生。在我看来，就是遇到了一个很不错的女生，你想要去和她相处一下，你并不是在追求，毕竟你们才刚认识，你对她也不是很了解，她对你呢也不是很清楚。我们不能说啊，看一眼就爱上了女生就要去追求，而且你也只是现在觉得这个女生挺不错的，但是你可能和女生相处过一段时间之后呢，就会觉得她不是你的菜，然后呢就不联系了，这都是很正常的。如果你开始把你接触一个女生的全程看作是你在了解她，而不是在追求她，在很大程度上你就已经成功了。因为当你抱着我在追求她的这个想法的时候，你就很容易犯下面这两个错误。第一个就是放低自己的身价，第二个就是你的得失心控制欲自然就会强起来。因为你觉得你在追求她呀，所以她说什么话你都会去回应，她让你不爽的时候你也不敢说，然后呢她让你做这个事儿，哎，你就二话不说的照搬，而且你还经常动不动的就给人家表忠心当舔狗。哎，别怪女生一开始对你没有好感，这样长此以往下去只有一个结果，他受宠若惊了，开始觉得吃定你了。那么他不管你再怎么进行一些行动，他也没有积极性，反而他会觉得，哎，反正这个男生我已经拿下了呀，我就不着急了，哎，先慢慢的处着玩，对吧？如果当你开始认为你在追求这个女生的时候，你的得失心就特别的重。今天你为什么没有给我发消息？前几天给你买的礼物你怎么都不敢发朋友圈？我们去吃饭，你怎么只拍美食不提我不拍我？你什么意思？其实啊，这些话都是非常吓人的。女生的一丁点举动，你都会过分的去解读，然后心态大崩，最后你坐不住了，然后呢，就去问女生究竟是什么意思，咱俩还能不能处了？你这样给女生压力，你觉得女生会给你想要的答案吗？然后相处的时候啊，确实挺好的，但总是感觉你在催促她，你在给她压力，她也不确定和你在一起是因为感动，还是喜欢，还是因为被迫。要不我们就先做朋友试试，然后呢，你就被发了好人卡。当你接近这个女生的时候，一定要告诉自己，她本身就是一个互相选择的过程。我就是和你聊聊天，我们看看合不合适，对吧？我也没有说一定要和你发生什么。如果你表现得让我不开心了，我会直接告诉你。如果我觉得你的表现让我不爽的话，我也会疏远你。只要认识到这一点啊，把你们的相处过程看出来，你在了解她，你的心态，哎，自然就平稳了。那什么叫做不要让这个女生觉得你在追求？主要是针对男生追求女生的时候，经常会出现两处错误。第一个就是不停的表白和暧昧，一个劲儿的想要去追求一个结果，去问他一个心里的答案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不停的付出和讨好，想要通过这样的形式来展现自己的诚意。比如说，哎，你是个猎人，你会踏入森林的那一刻，哎，高喊，喂，兔子们，我来啦，我要狩猎。你绝对不会，因为你会惊扰到这个兔子，对吧？追女生也是同理啊，你要知道，大部分男生在和女生表白的时候，他们根本就没有做好一个心理准备。在这种情况下啊，他们给你一个结果，他们本能的就会选择拒绝。你要的不是一个结果呀，你的任务是做好一个过程。大兄弟们，懂我意思吗？追女生的本质一直都是创造，你得让女生认识你，了解你的机会。哎，我们聊天约会都是让这个女生进一步的去了解你长什么样子，你的穿着打扮，你的气质，你的兴趣，你的追求是什么，你的生活态度是什么。你在追求女生的时候啊，一半以上的精力要花在这个方面，展示和提升自己的价值上，也必须让她看到你有价值，而不是跟她强调我是真的很喜欢你。你就放松自己，不要老想着找一个表白的时机，然后怎么样就一举拿下。其实啊，我从来都不教大家去表白。你可以看电影的时候偷偷的拉女生的手，去游乐园玩的时候啊，突然给她来一个公主抱，哎，去鬼屋，女生会吓得一把抱住你，或者是我们小酌了几杯，两个人就迷迷糊糊的，不知不觉的就亲在了一起。只要相处的过程足够开心，结果必可以到位。而且啊，追求女生的时候真的没有必要一上来就给她们不停的付出，这样的话女生也会有心理负担呀。你不停的对我好是想做什么？这是相当于贿赂，但贿赂也是看心情要不要接受的。女生也会这样想，万一我们未来不合适要分手，那我是不是还欠了你很多人情啊？
不信你可以去试一下，任何一个有家教有素质的女生，你一上来就疯狂的付出，结果就是把对方给吓到，或者是让对方刻意的疏远你。没有人会喜欢欠别人人情，没有人愿意去背负这些心理负担，知道吗？所以你问我什么是最合适的，最容易让女生最舒服去接受你的追求方式，那我告诉你，这件事情真的很简单。你们因为机缘巧合认识，他觉得你人不错，你觉得他也不错，所以呢，你会经常找他聊天，带他出去玩。女生在这个过程中逐渐的了解了你的个性、为人、兴趣、爱好、生活状态，那你呢，也不断的观察女生，看你们有没有共鸣，看你们是不是一路人。而且相处特别愉快的时候，你请他吃了顿饭，他请你看个电影。而且虽然谁也没有提过这件事情，但是你们心中想着，要是能跟这个人在一起就好了，很想知道对面这个家伙对我到底有没有想法。你们这样的话，终于可能就会有这样的一天，你们看了一部老电影，或者是听完了一场演唱会，然后呢，两个人走在回家的路上，都似乎在琢磨着什么，直到你们其中有一个人开口了，哎，要不咱俩谈恋爱吧，然后另一个人就说，谈就谈，谁怕谁。好了，今天就讲到这里。如果你想要学习跟女生聊天的技巧，想要学习如何吸女生让她倒追你，或者有恋爱追女生、相亲挽回方面的情感问题需要帮助，那就添加我的微信 CXCX5388， 我来帮助你。如果微信添加不上，请看我最新一期视频的结尾即可获得最新联系方式哦。